观众朋友您好，有关台风的一个最新动态，刚刚气象局又做了一些调整啊。好消息是，它的路径又往东边稍微修正了一点点。最距离台湾最近的位置，在礼拜五这一天，我们看到跟之前的这个前视路径图相比较，比较靠东边走了一点，而且它的未来的行进方向原本是朝西北西的方向，也就是稍微偏西一点点的分量，往台湾而来的分量比较多一点。但是现在调成了往西北，也就是说呢，到时候来到台湾附近的时候，是距离稍微远一点点的。当然，对台湾的暴风圈侵袭几率来说，现在又稍微变少了。但是雨的部分其实还是会下的。我们看看礼拜三开始呢，北部跟东半部地区，尤其以东部地区为主，雨量就会稍微变多一点点，可能就会有点飘雨的状况了。但是最明显的情况还是要锁定在礼拜四跟礼拜五的这2天的。好，这2天到底会有什么样的天气形态展现呢？我们也要带您来仔细的关注一下了。礼拜三跟礼拜四跟礼拜五，其实每一天的天气状况都不太一样的。礼拜三的天气现象呢，就是这个台风是逐渐在接近的过程当中，所以海边的长浪是一定会有，海边戏水是蛮危险的。那么雨的部分呢，可能从东半部地区开始下，花莲跟台东跟宜兰可能会有点飘雨的状况，但是主要的雨势礼拜三还不会来，主要的雨势是从礼拜四的这一天开始，时间到了越晚的时候，雨势到了越明显哦。礼拜四这一天，不仅东半部地区会有下雨的状况，而且雨势会变得比较大之外，北台湾也可能会不排除出现大雨或是豪雨等级的雨量，而且这一下可能要从礼拜四的晚上下到礼拜五的整天了，最快要到礼拜五的半夜的时候，它才会离开台湾，因为这个台风速度走得还蛮快的，原本预计到礼拜六呢才会脱离影响，现在可能时间稍微往前调一点点，礼拜五的入夜它就会离开了。那么整体的这个路径的走势预估，我们也来带您看看这个清楚的路径图。太平洋高压仍然是左右它的行进方向的一个主要重点呢。礼拜三明天的时候呢，持续往西北方向走，再来持续的往西北方向前进，到礼拜四的时候，刚刚讲到了，礼拜四越到了晚上的时候，北部跟东半部地区受到它的外围环流影响，雨势会越来越明显的。再来，我们看到时间再往前走到礼拜五的这一天，我们看看它的暴风圈很有机会碰到我们的台湾附近100公里的海域，这个是100公里海域的范围。只要暴风圈一碰到的话，可能就要提前1天发布海上警戒了。那么这是礼拜五的这一天的动线，即将到礼拜五的晚上，快一点的话，它就会离开台湾了。所以呢，最明显的时间点在礼拜四的晚上到礼拜五的这整天。而至于礼拜六以后的天气状况呢，可能就比较恢复稳定的情况了。北部地区暴风圈侵袭的几率现在也降低了，原本是4成到5成左右，有的地方还是5成2哦。宜兰跟基隆是5成以上。那么现在因为它的路径稍微往东边调整一点点，所以暴风圈侵袭的机会也降到了3成左右了。这个是有关台风的一个最新动态。